去你大姨妈就过年。你就这样蠢的啊，面膜都不卸，我都快忘你长什么样子了。你有没有想吗？你三大姨的四大姐的吴大妈的女儿掉了一个海龟，吴大姨的儿子给他妈买了一套房，不能面膜可以做我的老脸，怎么可以做得住我的地道？你是在暗示什么吗？我早有准备，为了报答你养育之恩，我给你买辆车。不客气，恶人骚红怒爆 SUV。配合四轮独立驱动六十四缸涡轮增压发动机，百米加速只需0.005秒，看看吧。Thank you.